在高大的树干上，一只毛茸茸的小熊猫正悠闲地攀爬着。它的动作缓慢而稳健，爪子牢牢抓住树皮，偶尔停下来翻身仰躺，露出圆滚滚的肚子。阳光透过叶细洒在它红褐色的毛发上，闪着温暖的光泽。小熊猫时而探出头四处张望，圆溜溜的眼睛充满好奇，耳朵微微抖动捕捉周围的声音。树梢随风轻摆，它却稳如泰山，偶尔伸出粉红色的舌头舔舔鼻子，一副惬意的模样。这片森林是它的游乐场，每一天都在树冠间编织着可爱的生活故事。